挑战用1条视频吃垮一座城之长沙。想来旅游的你真得收藏好了，这次我标记的129个点位，怒胖10斤为大家整理了4天3晚的旅游攻略，吃好玩好还不特种兵，就跟着我这个导游就对了。第一天下午3、4点抵达长沙，直接去干饭。第一家店你只要刷长沙旅游攻略就一定会看到，我放在第一家给此次的旅程定一个基调。这边的餐桌上都是有一个饭桶的，我们点了小炒鲜牛肉、香煎金钱蛋、醋蒸鸡和酸菜炒粉皮，个个都超绝下饭，而且锅气十足。这几个菜里面相对较辣就是这个醋蒸鸡的，我用它的汁水浇在饭上。我也觉得特别杀。来之前刷到一些帖子说这家蛮一般的，但是基于它120块钱的价格，我觉得还是值得一吃的，给出了788的评分。接下来去吃我超级馋的罗氏虾，口味虾再配上一个面，这罗氏虾我真无话可说了，个头大，肉质又新鲜，口味虾在它面前都显得一般了，虾线啥都去干净了，而且它的酱汁里有紫苏，这个很戳中我，这样浓稠的黏糊糊的质地就特别适合拌面。他家价格是偏贵的，但是我们3人给出了3个8分。这个凤爪我觉得一般，倒是脆莴笋炒香肠挺好吃的，给它也盖在了面上。大家一定记得提前取号，要不然像我一样排了200多桌。等位期间可以去旁边的冬瓜山夜市转转，这边有几家网上很火的烧烤、牛肉串、蒸饺，随机选择一家进去吃了这个紫苏桃子姜，酸甜的脆桃加上紫苏的风味，我觉得还挺好吃的。热卤有点小惊喜到我选的是牛肉猪耳朵豆芽捆鸡，它是先在卤水里面过一道再拌着吃的，香辣味和蒜味很浓郁，不过吃到最后还是会有一点点咸，配上这个猪油拌粉一起吃，这个猪油拌粉的量有点太小了，只够我一口。热卤这方面我得好好挖掘一下，我挺喜欢的，给出了2个6分，1个7分。来长沙你可以不早起，但你一定不能早睡，这夜生活真不是盖的，本南京人太激动了，立刻去搞2杯喝的。我才发现茶颜旗下有好几个子品牌啊，有茶有酒有咖啡，后面我会一一介绍，反正是1天2杯起的程度。再去拍一个爱心大屏，游客嘛总得来点游客照。在晚上的11点、1点、3点可以到长沙的5A级景区，我和龙宝纯属凑热闹哈，一个人花了50块钱进去看看。如果进去早的话，占桌边的位置是最好的。来到了第2天早上，如果你还有精力的话，就去逛一逛菜市场。我听说长沙是没有早市这种说法的。我先到了上碧香街，像什么剁辣椒、荷香鸡、红糖粑粑都在这块儿。这个红薯粑粑不是很好吃，这一块在网上有挺多帖子的，我觉得是可去可不去的。中午就美美的回宾馆点个外卖。这个时候外面气温是最高的，你看我满脸油光，我先来洗个脸再吃吧。这个夏天我真的爱上了这瓶施乐肤水杨酸洁面，它是低浓度的水杨酸加果酸的配方，还添加了3重神经酰胺，修护皮肤屏障，所以在疏通毛孔、控油祛痘的同时，还能做到温和清洁不伤肤，洗完也不会紧绷假滑，而且皮肤真的很干净，人都清爽了不少。这家小甜甜龙宝之前吃过，这次轮到我吃了。就喜欢这种酥皮加超绝流心的组合，开心果树莓的不小心被我淋上了，它这个树莓里面还加着树莓果酱，太树莓了。酥皮可能差点，但它调味真的很棒。我特别喜欢的生麻薯豆乳甜筒，上面那块又拉丝又不拉丝，有点像卡士达酱质地的是麻薯，这种麻薯质地我还是头一次吃。豆乳麻薯的融合感很好，咸口的肉松三角面包、驴打滚海盐卷、可可三色薄巧屋，这是同一家的，他们家面包体做的稍有点差。黑芝麻冰面包很好吃，他们家的创意倒是还不错。突然想到，如果你们去上碧香街的话，可以顺道去长郡中学门口，这家糖油头头非常火，它可以按小盒卖，也可以串成一串卖。我觉得他家是比上碧香街买到的好吃的，口感更脆更韧一点。网上很火的紫苏桃子也在这儿，饮品更是扎堆。我特别喜欢这家咖啡，是茶颜旗下的。自从点了一杯港式鸳鸯咖啡以后，把他们家菜单全点了一遍，我就只有一个要求，能不能开到南京来？我可以放弃瑞某，只喝你。无意间发现一个好吃的饼店，卖的葱香大饼。如果你想找大葱给的很多的饼的话，那必须冲。晚上咱们去拍照，然后逛夜市。我有一个不用去橘子洲的方法，就是到这个碧沙湖恰同学少年广场，对于我这种懒人实在是太友好了。再坐一站地铁去前面的腹部河天马小区，里面也有老多吃的了。带上一份椰奶清补凉去吃益阳麻辣烫，它这个麻辣烫是已经涮好了，你直接拿着吃就可以。看着红的很瘆人，但辣度真的不高。龙宝作为一个吃辣小菜鸡，都能一碗接着一碗的炫。他们家的肉菜丸子，尤其是这个鸡脚做的非常好吃。擂茶很神奇的口感，它这里面好像是没有奶的，就是各种谷物和茶叶。我喝着还有点微微的咸。边走边消食，再去前面那个夜市搞一碗糖水。我选的是
是8块钱小碗的料全加一遍，这分量真的很足，跟喝粥一样。我是很喜欢吃各种小料的。再往前走点去吃一个臭豆腐，他家是单独配了酸萝卜和酱汁。我们3个人吃下来，其实觉得没有很惊艳的感觉，就会更像一个普通的炸豆腐。这家卖绿豆饼的人超级多，我们也跟风排了一下，它特别像南昌那家很火的绿豆饼，都是这种薄薄小小的，好吃是挺好吃的，而且这么一盒8块钱也不贵。现在终于在宾馆了，我把妆卸了，再用这个水杨酸洁面洗个脸。我突然想到还有一个点没有说，就是它不仅可以洁面，还可以洗头、洗澡、洗全身。尤其是如果你背上胸口有痘痘就用它，它和油痘肌是高度适配的。毕竟嘛，人家3年卖了800多万瓶，霸占了各种榜单。这实力还是杠杠的。第3天早上好，咱们来到另外一个市场，荷花池市场。先买上一个葱油粑粑和糖饺子，再来上一份捆鸡豆笋鸡爪3瓶。这家糖油粑粑我非常爱吃，它的个头很大，一个顶2。进菜市场还顺道可以把特产给解决了。买点腊肉回去，我发现这边能辣的东西好多啊，还有腊蛙、腊猪心，还有本地人在排这个卤味，一看就很不错的样子。早餐还缺点什么？肯定是缺碗粉呢。他们会在粉里面放好多小料，我也跟着他们都加了一点，点了一碗酱汁粉和炸酱面，用长凳当桌子开吃，碱面上挂着肉末炸酱，这看着就有食欲。如果你喜欢吃偏硬一点的面的话，还可以备注带训干。酱汁粉里是比较大的肉块，我又点了肉饼蒸蛋，这个真超级好吃，粉嗦起来很顺滑，我又放了点干辣椒粉增香。还有，怎么能少掉一碗辣椒炒肉拌面？这碗是酸包菜炒蛋拌面，都是现炒的码子盖在面上，这拌饭也是嘎嘎的。我觉得这种拌起来的感觉会比汤的味道更重更浓郁一些。这家店位置比较远，如果时间不允许的话可以跳过这一趴。我个人还更喜欢酸包菜一点，因为比较的开胃，到最后把所有的料都和在一起。如果你来到这块的话，可以顺便逛一下滨江农贸市场。我来买2元一个的面包，后厨正在现做着。你还别说，真挺好吃的，对于它2块钱的价格，比一些连锁的2元面包店要好吃多了。既然都跑这么远了，那再去吃一个拌粉吧。这家老板推荐我们吃圆粉，他觉得会更好吃一点，小料台也很丰富，但这家粉店真的有点太远了，我还是不推荐大家来了。我妈说不如我带着她吃的第1家口味好，我是没吃出太大的差别。中午在万科城那儿找家菜馆，一进门看顾客的样子我就知道找对了，点了炒腰花、孜然牛肉、拌香干、芋头萝卜菜，还有我最爱的醋炒蛋，它是带着溏心的，炒的嫩嫩的，而且醋香十足，和米饭真是绝配。这有点像我老家吃的哈子。对于我妈不怎么能吃辣的，找到她自己的菜了。接下来是干饭时刻。其实现在桌上是有2个饭桶，这个炒牛肉大家可以试一下，跟前面餐厅风格不太一样，它的孜然味比较浓郁，还带这种烧烤味。这一桌花了200整，我们3个人给出了3个8分的评价。下午是自由活动时间啊，你们可以安排去博物馆啥的，我是来了这个室内的动物园，可以喂喂小动物，躲避一下高温还挺好。但我妈说对于她来说有点幼稚，更适合小孩。我倒是觉得真正好。喂小水獭的时候还可以趁机摸摸它的小手。大家如果想来的话，尽量拣早上或者是人少时候来，动物还愿意吃。在里面晃悠晃悠，不知不觉1个半小时就过去了。出来就是文和友，正好打卡拍照一下。缆车来了，疯狂换姿势。晚上一定要安排一下烧烤和炸串了。我找这家蛮有名的，听说是衡阳烧烤。全场除了我期待的芋头片不好吃以外，其他的都特别好吃。尤其是这个蒜香排骨，肉嫩嫩的，还有汁水，里面的蒜又是绵绵的，没有那么冲。这些肉我也记不得叫什么名字了，我只知道有一个叫烈火牛肉的，我拿的特别多。这个蛋炒饭也是绝，大家必点。它就是那种长长细细的米粒儿，炒特别干爽，特别有锅气。烤玉米粒、烤吐司、梭罗都很好吃，但他家只能做中辣，可能对你不能吃辣的人来说就不太友好。都镇街这块有一个烧烤，咱们也吃了。龙宝说他更喜欢这家，因为这家没有那么辣。2家的产品还蛮相似的，我个人觉着没有特别大的差别。有一个差别是他们家的芥末烤鸡翅特别好吃。吃完散散步，看到这一整条街上有好多躺平的宠物，这夜生活不得嗨起来吗？正好黄兴广场离这边也不远，逛着逛着又去搞了一杯早上好。我妈现在已经不吃2块钱的冰城了，她觉得2块9的这个甜筒
种更好吃。难怪这个饼干都要这样子吃。这家奶茶有个很明显特点是，它是青柠奶油，还会加点青柠碎，在夏天喝就特别的清爽。大家还可以留意一下这种家族的小别墅，里面有很多限定饮品。咱就是说，真的不知道长沙的饮品业已经发展成这样了。长沙不会让任何一个游客渴在路上。长沙炸炸炸！我在万般纠结之下，选了一个好像比较贵的。我这一盘花了50多，他家炸土豆片是真的脱颖而出。我以后来他家可能就不点肉菜了。面糊挂的比较好，酱也不是齁辣的。半夜了，还有一排人坐在路边吃。最后一天是查缺补漏日，真给我补到点东西。这家菜馆我们终于打出了9分的评价。这个鳝鱼牛肉砂锅饭太好吃了，剁得碎碎的和这种细细长长的米融合在一起，你能想象到它有多鲜香吗？第二绝就是这个牛蛙和酱板鸭的组合，老板是怎么想到的？互相成就。我本来觉得这个牛蛙是最好吃的，后来一嗦这个酱板鸭才是最好吃的。还有鸡蛋豆腐、拔丝香蕉，我就不必多说。他们家等位时间是真的有点长，大家一定要尽早取号。我们等了2个小时，然后送了我们蒸饺，这个蒸饺也好吃。如果大家不想等太久，还有一家菜馆，我觉得也不错，他家这道辣